期日沙田日赛莫雷拉的舞区兵团，暂时在骑师榜落后潘顿三鞭的莫雷拉，今次赛事骑足十一场，当中有五匹坐骑在上场跑获亚军，这匹叫虎马又能不能够帮他进占榜首呢？第一场新马赛一千米上阵三次获一亚两季的禅胜宝区，今场由莫雷拉接手可以坐正。第二场五班千四米活力宝区上场初跑同程即获第二名，今次再接再厉力求赢马开斋。第三场四班一千米富高八斗上场输给超班马梦想成金非战之罪，莫雷拉不放手可以赢取今季第二 win。 第八场二班泥地千二米激上今季跑同班同程两次都入 Q， 今场第三度闯关又可不可以有所突破呢？第十一场三班千二米镇山堡上场初配莫雷拉只是输短马头位，今次原装配搭再争同程可以赢马保重，密切留意星期日沙田日赛。